海的最深处，光线早已失去颜色。翔缓缓睁开眼，水流在他宽松的彩绘衬衫上划过，那衬衫印着一张褪色的披头四合唱团照片。眼前是一座古老的海底龙宫，由珊瑚与贝壳堆砌而成，残破却仍散发威严。传说这座宫殿守着海之心，一颗能唤醒沉睡神灵的结晶，但通往它的道路从来没有人全身而退。他调整呼吸，双手紧握闪着蓝光的武士双刀，那是师父留给他的遗物，名为双潮。每当他陷入恐惧或怀疑，只要握紧它们，心中便会听见浪声，如故乡的回音。突如其来的震动撕裂了寂静，两条巨龙从暗流中窜出，鳞角如铠，眼神带着古老的憎恨。它们盘绕着翔，围起掀起狂潮，海沙与碎石在水中旋转。翔屏住气息，身影化作流光，他在流影之间跳跃，每一刀都如潮汐的闪烁，展开黑暗，也展开恐惧。血色在水中散开，如花绽放，最终恶龙崩塌，碎裂成无声的泡影。翔还未喘息，一股更冰冷的杀意逼近，一只巨大的白鲨自深渊袭来，锋利的牙齿映着刀光。翔翻身避开他的第一击，借着岩壁反力迅速拉近距离。他感觉到心跳与海流融为一体，恐惧只是幻影，他在心底低语，而真实是刀划过的那一瞬。随着蓝光再度闪耀，整个深海都为之一亮。那一刀如流星坠海。战斗结束后，海水归于沉默，翔静立于暗流中，他脖子上挂着旧木珠，短发散乱，眉宇间有股游荡着的气息。他不是典型的英雄，在绿地上他是一个学院里的怪咖，崇拜约翰·兰农，谈和平，弹吉他，喝廉价红酒。他对东方的禅宗与冥想着迷，却总停留在想象的边缘。坐姿正确，心却乱如夜潮。他想理解魔的意义，却总在思考中迷失。不过他知道，这场战斗只是开端，真正的目的仍在更深的北方，那里是万年大海龟被囚禁的地方。传说那只海龟见证过世界的诞生与毁灭，它懂得潮汐的语言，记得每一场沉默与重生。然而如今的它被人类的钢铁与尼龙渔网束缚于深渊之底，成为被遗忘的骨质。翔向北游去，越过沉船的海谷，金属的森林，穿过刺骨冷流。他的双刀在黑暗中闪烁，照亮前方幽微的蓝光。终于他看见了那庞大的影子，如岛屿般静止，背上覆满珊瑚与时间。万年龟，翔轻唤，那双古老的眼睛缓缓睁开，如两个深海的太阳。年轻的剑者啊，龟的声音像潮水，在翔的心中回响。你来寻我，是想问那个问题吧？翔沉默片刻，终于开口。我想知道战斗的终点是否真能带来和平。海龟微微一笑，战斗从未带来和平，就像海浪无法平息海洋，和平只是浪与浪之间短暂的呼吸。翔听着，手指不自觉收紧刀柄。那我该如何走下去？走，直到你不再为走而走；斩，直到刀能放下自己。那时你才会明白，真理不是答案，而是回声。说罢，龟的眼光再度闭合，海底只剩潮声无语。想低头看着自己映在刀上的倒影，那一刻他第一次怀疑自己握着的是武器还是枷锁。翔沿着古老的石阶
缓缓步入龙宫的深处。水流静止，像时间在此遗忘的流动。珊瑚的墙壁闪烁微光，仿佛每一颗气泡中都封印着往昔的记忆。他穿过一道又一道拱门，终于来到宫殿的核心。那里悬浮着一颗光球，海之心。它不发光，却照亮了一切。想靠近时，感觉自己的呼吸被海吸走，心脏与那光的律动融为一体。忽然，一道声音在他脑海响起，不属于任何生物，为何来此？翔低声回应，为了寻找和平。光球微微脉动，似乎在笑。和平？你在斩击中寻它，在胜负里求它。你听过海浪的祈祷吗？它日日破碎，却从不停止，因为破碎就是它存在的方式。翔一怔，那声音继续说，龙宫之心不属于海，也不属于神，它只是所有痛苦与渴望凝成的力。若你真想知道它，就要先看见曾经走过的影子。那一瞬，光球化为无数细流，涌入翔的体内。他看见童年的自己，孤独站在岸边，手中握着一把木刀，挥向倒映的浪花。原来我一直在与自己战斗。翔喃喃。当他再次睁眼，龙宫已空，海之心不见了，只剩他双刀缓缓闪耀。那光不再冰冷，而像脉搏般温热。翔向上游去，深海在他脚下退去，仿佛世界终于愿意放他回到光之所在。但他心里明白，真正的战场仍在他未醒的梦里。海面闪烁着暮色的微光，翔破浪而出，第一次呼吸到空气的味道。那味道混合着盐、风与遗忘。他抬头看到远方的天空熊熊燃烧，人类的战舰正互相轰击，火焰映红整片海。他静静望着，仿佛那不是战争，而是一场久违的祭典。一个惊慌的孩子从漂浮的破木板向他伸手，翔游过去将他拖上岸。那孩子的眼神让他想起自己年幼时的模样，单纯、惊恐，还未学会仇恨。那个穿嬉皮装的小男孩在沙滩上用木剑劈浪，边唱 Let It Be 边大笑。他低头看着自己的双刀，那蓝光在阳光下变得透明，像即将蒸发的梦。他忽然明白，自己不再需要他们。翔将双刀插入沙中，任浪潮附上刀柄。他抬起头看着远方的战火，低声自语，如果每一场战斗都以和平为名，那么和平究竟还剩下什么？风轻轻吹过，他仿佛听见万年龟的声音再次回荡，走，直到你不再为走而走。翔微微一笑，想起曾经信仰的那句歌词 All you need is love， 转身走向岸边。浪声拍打着他的背影，如心跳一般遥远而真实。海不说话，却记得所有的声音。人寻求答案，却忘了问题本身才是门。当剑放下的那一刻，我们真的比战斗时更接近自己吗？